男嘉宾小陈23岁，来自湖北，是一名销售；女嘉宾小敏24岁，同样来自湖北，是一名辅导老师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是你要来的是吧？啊，对。要挽回人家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啊，现在你们俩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？现在的话，我在武汉嘛，以前就是我们刚毕业的时候就说好了，两个人待在一起，武汉一起努力，一起生活啊。但是就是他现在去惠州了。怎么去的那儿呢？就是我们俩一起生活大半年嘛，然后我们就经常大吵小吵的，经常吵架。有一次吵特别严重，然后他就直接让我滚回去，不要跟他一起生活了。哦，他让你滚啊？对，我现在走了差不多3个多月了吧。哦，现在你后悔啦？啊，当时其实只是说了气话，知道吧？本来情侣之间吵架也是蛮正常的事，可能当时说的有点过分了吧。嘿嘿嘿，你今天为什么来呀？都走了3个月了。因为我觉得我跟他一起，我们是大学同学嘛，我们毕业了1年了，我们差不多又谈了3年嘛，我就觉得对他还有感情。哦，还有感情。我们两个那时候是说好了，说2个人毕业了就一起留在武汉，一起工作，一起生活的。你们2个人都是湖北人，资料上说哈，都是武汉人吗？我是惠州人。哦，他是武汉的。对。哦，其实就是你为他留下嘛。对。啊，好，接着说啊。他本来就是一个很懒的人嘛，不怎么喜欢上课，他就喜欢躺在宿舍里睡觉嘛。然后到大4了，我们身边朋友啊都已经出去实习了，出去工作了，要么就准备考研了呀。然后只有他还在躺在宿舍睡觉，什么也不干，什么也不着急。啊，我没有啊，那时候只是在寝室里面学习啊，你也知道了，那时候准备考公务员。可是你那时候看书了吗？我没见你买了1本书呀。我不是都是用手机、电脑里面看视频吗？现在里面就是网上都有课程那些东西。考上了吗？没有。他那时候是说他在网上做题，但我知道他其实他没做，他家人还给他花了2万多报一个冲刺班嘛。上了3天，他觉得自己好累呀，我不想去了。他那时候就没考过嘛。当时本来就没有考过，你还一直在那说我，给我压力，然后爸妈那边一直在说我，我自己也知道的。我给你压力，你父母也给你压力，我们都不是为了你好嘛，我们不是想说你的呀。就我们马上大4的时候，他还有2门课要补考，我就说你好好学习呀，你不学习，你补考怎么办呀？我说你暑假又没事儿，你就在家好好看书。我跟他天天讲，然后他还是一点书没看，那在家还是躺着。我知道啊，本来就是最后一个暑假了，也没什么心思去看书。我最后补考不还是过了吗？他那时候考试的前几天才通宵的学习嘛，然后整个人特别急躁。我就跟他讲，我说你这样学习是不对的，我之前跟你说了，让你养成良好的学习习惯，然后他就是不听我。到考试前一天，然后他跟我说，我考试的时候明天不会做，你能不能给我发答案呀？我说这怎么可能呢？我说考试又那么严，又那么多老师，又有监控的，你被发现了，那不是还要取消补考资格吗？那不是不能毕业吗？我就说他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让你给我发答案只是觉得就是有安全感点，并不是因为你不给我发我就过不了，最后你还不是没给我发，我还是过了。但是那时候那件事嘛，我不是不想给他发答案嘛，就拒绝了他嘛。然后他就跟他朋友讲，说我不仗义，说我作为他女朋友这点事不帮他。我觉得我那不是不仗义呀，我平常是挺关心他学习的，天天都督促他。后来他毕业了吗？你先告诉我。后来他是毕业了，但是他那时候他4级嘛，他才过了校线，以后找工作了呀，公司怎么可能只要一个4级都没过的人呢？然后不是，那他现在有工作了吗？他现在是有工作，但是他的工作我很不满意。找的什么工作呀？就是现在在健身房里面做销售嘛。健身房销售。我也蛮喜欢这工作的，因为蛮自由的。好好干不就行了吗？他说就是说这个工作没有前景，就吃点青春饭。因为我觉得我们都是大学毕业嘛，我觉得应该找一点专业对口的事儿呀。因为他学土木工程的，我觉得他现在可以辛苦点去跑工地，然后虽然挣的钱也少吧，也累，但至少他能学到东西，然后他以后有上升空间嘛。他现在当个销售能有什么前景啊？难道他到年老的时候还是个销售吗？还拿几千块钱的工资吗？好，那就慢慢调整呗，这也不影响感情。后来他找到工作了嘛，就是他没找到工作之前，我毕业了，我就找到实习单位了，然后在武汉租了房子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搬过来和我一起住了。因为我们之前说好了的嘛，就一起住，一起工作。
然后这么大了，跟父母待在一起，总感觉就有点不自由，所以就搬过去跟他一起住了啊。然后过去住了以后，他就嫌我啊，每天什么都不做啊，就衣服啊都丢给他洗什么什么的。就是他没工作的时候嘛，我下班回来，然后他就会帮我做饭呀、洗衣服啊什么的。自从他有工作，他什么事都不想做了，什么事都想推给我。他拿了一点工资，他就觉得自己膨胀了，觉得自己了不起了一样，是吗？只是因为工作了，就每天蛮累的吧，所以就回家以后就什么都不想做。本来我工资比他就高一些，就感觉让他做一下家务事，这也是应该做的嘛。膨胀了，哈。我觉得他自从有了工作，还是对我都不怎么好了。以前我们在学校的时候那会儿吧，他跟我说话都是宝宝长宝宝短的，朋友圈也会发我们俩照片。自从他有工作，他照片也不发，朋友圈隐藏了。我给他发微信，他也不回我。现在不是工作了吗？又不是跟以前一样，工作了哪来那么多时间吧？不是工作了，朋友圈还是发的吧？不是，就是工作了就发信息过来，可能没有看到嘛，因为比较忙啊。然后发朋友圈，毕竟是搞销售这方面的，跟客户打关系，就是也不想总被别人说那些八卦的事情啊。我怎么就每天上班的时候，我就有时间给你发信息呢？后来为什么把你赶走啊？后来就是他经常让我做家务啊那些的，然后我们家也没有洗衣机嘛，他经常让我手洗哦。我手洗，我就天天觉得自己下班6点回来了，然后做饭呀，然后洗碗呀。他那时候就躺在沙发上，什么事也不干。后来我觉得久了，我觉得自己挺累的嘛，又没有洗衣机手洗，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说小件的衣服我就帮你洗了，大件的你就拿回家给你爸妈洗。然后他就不高兴了，他说我不贤惠，这么懒。这么大了，谁好意思把衣服都拿回去吧？那你自己洗呀，因为我那时候工作了，就每天蛮累的。他也工作吧？但是他比我闲一点啊。我怎么就比你闲一点了呢？然后他就把你轰走了？没有，就我还觉得他工作之后对我态度特别变的。就是我们俩在学校的时候嘛，我们俩都没什么钱，过节的时候，然后他都会带我去吃饭呀，给我送花呀，给我送礼物什么的。自从他工作了嘛，至少手头还有点闲钱嘛。有一次手机不是没电了，然后用他手机点了一个外卖，然后比较贵，然后他就老说我花钱大手大脚那种说我。这外卖多少钱啊？也就70、80块钱吧。70、80块钱啊，吃个外卖就吃了呗。他就说我呀，因为毕竟工作了嘛，不跟以前一样，现在赚的钱都是自己辛苦赚来的。以前在学校的时候拿了家里面的生活费，也不知道钱怎么赚来的。对，他也不是天天吃啊，不就点了一顿吗？你就说人家呀，就让人滚啊。不是的，他那时候就说叫我实在点过日子呀。我觉得我是很实在跟他过日子但我觉得他没有实在跟我过日子。有的时候看他手上戴个看起来蛮高档的手表嘛，我就说你这手表哪来的？然后他就说是他同事二手卖给他的，才200多块钱。然后那时候我看他对手表特别的珍惜，就每天擦一下它什么的，就很宝贵。我觉得他这手表，我查一下嘛，觉得手表还蛮贵的，觉得他才200多买的，挺划算的，我要替他高兴。那个表原价多少？3000多。啊。然后那天家里用品不用完了嘛，因为是他淘宝账号买的，然后他那时候他睡着了，我就用他手机直接翻出那个记录嘛，我说再买一遍，然后我才发现那个手表他是找代购买的，花了好几千，2000多买的。我就觉得他欺骗我了，因为他跟我讲，他说他这个月业绩不好，让我这个月把房租交了。我说我交就交呀，我们俩就一起住的，你没钱肯定我给呀。我把他叫醒，然后他就朝我吼，他说你凭什么看我手机啊？你凭什么看我的隐私呀？然后他特别凶，他之前都没有那样的态度的。他对我说，他说你以后不准动我手机，你给我滚，我不想和你生活在一起。那时候我就差不多1星期就把工作辞了，我就走了。这是难受啊！我吃一个70块钱的外卖，你说我不会过，我自己买一2000多的表，还有200买的，是你干的？其实也不是这样的，因为这个表就我读大学的时候就蛮喜欢的，因为在学校嘛也没钱，然后刚好前段时间的话，就那个表打折，就打了个5、6折，就蛮便宜的，然后就没有想那么多就买了，就准备后面2个月自己努力点嘛，就多赚点钱把这个补回来。但是我也不是故意去隐瞒到这件事，就是那时候就感觉被揭穿了，就是面子有点过意不去，然后就说了他几句，恼羞成怒是吧？可能就当时说话有点过分吧。你这就回家了，这倒是个正确的决定啊。那时候我回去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我们分手吧，我们过不下去了其实我们并没有分手，他回去以后我还是就跟他一直联系嘛
然后一直联系他，关心他，跟他道歉，就是可能当时心情不好，说几句不好听的话。然后他回去以后，我们就中间有一段时间，我们出去2个人也玩了一趟，其实也蛮开心的。去哪玩啊？就去长沙。哦，你们俩还出去旅行一趟啊？就后面的一段时间。那不就算和解了吗？但他就那种特别不情愿，就是我那种他去了，知道吧？但是我明显能够感觉到，就是他和我在一起还是蛮开心的，只是有点不大信任我。所以我还是想他继续回来待在武汉跟我一起的。哎，你跟我说你喜欢他什么，或者你爱他什么？就是他是个蛮上进的人嘛，跟他在一起我能够得到进步，就是感觉自己就是可以提升啊。我那时候是跟他一起出去玩，也觉得挺开心，觉得那段时间感觉他仿佛长大了，成熟了一点，稳重一点。但是我不能相信他是不是真的改了。而且我现在在我家那边找一个很好的工作，待遇也不错，而且我家人根本就不想我再回武汉了。等于女生现在又想走，又想留哈。对，我不能确定他是不是真的改了这个他的原来的毛病吗？他的什么毛病？他不上进啊，然后他有工作还要对我不好了。就是你得势的时候就会欺负我，是吧？老师们看看应该怎么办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其实我在听这个兄弟你们的爱情故事的时候，实话，第一次有这样的感受，就是你刺痛到了我。你知道，在大学时代里面交下来的这个女友或者男朋友，基本上基础是很纯的，至纯至美的，总会很难忘。那这么多年过去之后，每每想起的时候，更多的是自责，因为当初没有很好的去珍惜。你知道我现在想跟你共勉的一句话，就是在爱情的世界里，我们千万不要动脑筋。我们认准了面前的这个人，我们要动的就只有真情，不要动脑筋。很多朋友，尤其是年轻的朋友，觉得我真的很难判断对面这个人是不是我对的人。其实有一个办法特别简单，作为一个标准，我的惨痛经验总结出来的。当面前的这个人，你们俩交往一段时间之后，他了解你所有的弱点、缺点，甚至是不堪，但是他依旧愿意跟你往下走。这个人多半就是对的人，一定要用真心去对待他，而不要对他动脑筋。这是我想兄弟跟你说的话，因为你的的确确是刺痛到了我。那我想跟妹子聊的是，其实在整个你们开场到现在，你滔滔不绝在说每一个控诉，但是呢，兄弟呢永远都是蜻蜓点水的回应。先不说内容，单就2个人的状态、肢体语言所呈现出来的，对于修复这段感情的迫切性上，女孩要高过你。但是每一句话又透露出一些很心酸的东西，不被珍惜，不被呵护。所以我想跟妹子说的是，未来你的人生另一半一定要珍惜你，一定要对你好，因为你的心是能够感受得到的。那建议是什么呢？你现在走了，对不对？2个人想要复合，都有这个情，都有这份意。我个人给你的建议，不要着急去武汉，拿出3个月的时间作为一个考察期给这位兄弟。你只要看一件事情，这位兄弟在3个月的过程当中，有没有为你们2个人共同的未来做出过什么更好的准备跟事情？如果做了，这个事情让你很感动，我个人认为你是可以从惠州搬回武汉跟他继续聊。如果3个月的时间，这个兄弟还是这么蜻蜓点水、浑浑噩噩的去对待你们之间的这份感情或者是未来的话，我觉得你要重新的去考量，好吗，妹子？加油啊！女孩，我活到这个岁数，我没见谁被谁给改变了，我几乎没有见到过，除非是以天灾人祸、重大疾病死亡等重大的人生创伤事件，然后一个人的本性可能会发生一个质的一个变化，否则在生活当中说我把谁给改成另外一个样了，这个并不多见，很少见。所以我不觉得这个小女孩、小妹妹，你说你能把她改变，我觉得不行。
但是不是你俩就不能在一起了？我也不这么认为，因为如果你能就接受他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有点胸无大志，有点这个小聪明，他就是这样，你能够接受并且享受这样的一个人，那你就跟他在一起。如果你不能，你别妄想着去改造他。改造他这个事儿，我觉得想的有点太大了。改不了，他现在说我改了，我成熟了，我以后要积极，以后要上进。就他那句话，我为什么喜欢这个女孩？是因为跟他在一起，他很努力，他很上进，他能鞭策我，让我努力，让我上进。这上进这事儿，用别人鞭策和去推进的话，那还上什么劲啊？所以，如果你们俩真在一起，注定上进就变成了你的事儿，而不上进就变成了你对他的不满。所以当他稍微有一点小成绩的时候，他一定要翘一翘尾巴去展示一下你说的是错的，就这么循环来循环去，反正也是一种生活方式，但快不快乐只有自己知道。谢谢。男生具有3个特点：第一，不求上进，你对你们的将来没有认真的规划。但凡是深爱一个人，对于彼此将来的生活应该会有规划和努力。第二，不懂感恩，凭什么什么东西都扔给别人洗啊？你累别人不累吗？第三，自私贪婪，对于别人一定要节俭，对于自己却可以奢侈。而至于女生，望夫成龙的女人最大的问题就在于弄错了事情的本质。一个男人是否是碌碌无为还是求上进，这其实不是最重要。有些男人这一辈子就是这样，但依然可以很好的爱一个女人。事情最重要的一点是，这个男人他对你怎么样。你反反复复强调的是这个男人不上进是你最在乎的，你错。你应该在乎的是为什么他对你那么抠门，对你那么不尊重，让你做一个保姆，为什么好了一点就对你颐指气使。女人在乎的应该是男人对自己的这颗心，而不是在他混得好不好。他如果没有对你的这颗心，他混得再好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他每天让你洗衣服，说你吃个80块钱的外卖都贵了，他即便有1000万跟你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但凡是望夫成龙的女人都容易犯这样的问题。事情的实质是这个男人爱不爱你，而不是在他混得好不好。所以啊，一个望夫成龙，一个永远就是那条虫。那你想想看，你们之间的结局是什么？所以我想对女生所劝的一点是，你将来不管是跟哪个男人谈恋爱，你一定要记住，这男人心里有没有你是第一位的，其他的都是第2位。明白。对于男生来说，做人要懂感恩呐。你选择去健身房去工作怎么样，那是你自己的选择，只要你喜欢都没有问题。但是当一个人诚挚的对你好的时候，你应该懂感恩，你应该知道好歹。你不能，我甚至可以想象，将来有一天，如果你工作上获得了一点点小小的成绩，你一定不会说是我的妻子督促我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你会说是因为我自己本来就这么优秀。你一定要记住，当一个人对你付出的时候，如果你不能给予回报，但我们要懂感恩，不能反目成仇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我就搞不懂，你说人家70块钱的东西吃贵了，你心里没有愧疚感吗？当你让别人拿钱去付房租，你去买一块你心仪的手表的时候，你内心没有愧疚的滋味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的问题严重了，那就是做人的问题，不是爱情的问题，好吗？不要对对方抱有太大的期望，关键是自己要努力，好吗？就这样。我做任何事情都喜欢快刀斩乱麻，人生就那么短短的几十年，爱了就是爱了，不爱了就是不爱了，合适就是合适，不合适就是不合适。如果一定要让我给建议，特别简单，我觉得走了就不要再回头，因为已经有了裂缝，当个教训，
但是我怎么隐隐的觉得这女生还得再回来啊？回来就回来吧，人生嘛，你们自己过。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真情60秒。之前那段时间确实是我做的不好，也确实不是那么的上进。其实我也一直在改，可能改的并没有那么多吧，但是我以后肯定会一直努力的去改的，当个上进的人，努力的人，也是对自己有个交代，也是对我们2个人都有个交代，要对我们的未来负责。然后还是希望你能够回来和我一起，你回来了，我肯定会变得更好。我觉得我还是要考虑一下，我觉得我不能贸然的放弃我自己的工作。好，请亮灯，谢谢2位啊，请回。来，请关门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一起来看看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他没出来的话，其实我也大概知道，但是我会努力的去挽回他的。谢谢。好，谢谢啊。